站得更高，所以看得更远。中国中央电视台，朝闻天下，开启全新一天。各位早上好。早上好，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综合频道和新闻频道并机直播的早间节目《朝闻天下》，欢迎收看。今天是2021年1月1号，元旦，祝全国观众元旦快乐。现在是北京时间的早上6点。